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这礼拜咱要来教唱的这首歌呢，是张蓉蓉小姐演唱的《梦中恰恰》。咱来看谱。这首歌作词作曲拢是陈英吉，这是一首 C 大调4拍子的歌词，4拍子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啦哈，金两三四蹦恰恰恰，安尼，咱看这个小节最明显，你看1拍、2拍、3拍、4拍哈，蹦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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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个小节有4拍哈，速度呢是1分钟116下啦哈，116拍。我们来看呢，第一个音是拉啊，拉，哆西哆哆哆西拉，来，这个后段呢有点高，给它降一个 key 的哈，拉拉咪咪瑞哆拉哆拉嗦拉，拉拉拉嗦咪嗦咪瑞嗦咪，拉咪咪瑞哆拉哆拉嗦拉。啦啦啦嗦咪嗦咪瑞嗦咪，梦中对着你的形影，迷人脚步念小我，这个看得出来呢哈，这个押韵是押啊韵哈，所以尾音呢这个音啊的请要做出来，还有这里念这是个闭口音哈，我有标注出来，请要注意哦哈，念完之后嘴巴是上下嘴唇是合起来的。过来这个呢，金押嘛是同款哈，我都有标出来，请大家在唱的时候要注意哈。来，哒咪咪瑞哆啦嗦啦，啦啦啦嗦咪瑞嗦咪，梦中对着你的形影，迷人脚步念小我，瑞哆瑞咪嗦啦嗦咪。咪咪啦咪瑞哆啦2、3、4，瑞哆咪嗦啦嗦咪2，咪咪啦咪瑞哆啦2、3、4，今夜恰恰游玩是你甲我，沉水在七彩的光线2、3、4，今夜恰恰游玩是你甲我，沉水在七彩的光线，再一次来。今夜恰恰游玩是你甲我，沉醉在七彩的光线2、3、4。我们唱到这里呢，主歌的第1段呢 A 段就唱完了。过来呢，这段呢跟伊金参唱很像了哈，但是歌词不一样了。来，我们先把这个继续来把主歌的第2段来给他唱哈，来给他唱过来。啦咪咪瑞哆啦嗦啦，有没有很像？有没有？啦咪咪瑞哆啦嗦啦，完全一样，然后跟前面完全一样。蹦恰恰蹦的心跳声，蹦恰恰蹦的心跳声，啦啦啦嗦咪瑞咪。啦啦啦嗦咪瑞咪，前面是啦啦啦嗦咪瑞嗦咪，迷人脚步念小我，这里呢啦啦啦嗦咪瑞咪，红情热伊的心情，它是低下来的哈，红情热伊的心情，蹦恰恰蹦的心跳声。红情热伊的心情，瑞哆咪嗦啦嗦咪，瑞哆咪嗦啦嗦咪，这两金押舞步舞这个呢旋律像跳针一样哈，完全一样这个但是只有后面这个咪不一样节奏呢完全一样，哒哒哒哒哒哒，再来一次，你看哒哒。哒哒哒，今夜的舞步有你做伴，瑞哆咪嗦啦嗦咪，再一次瑞哆咪嗦啦嗦咪，今夜的舞步有你做伴，今夜的舞步有你做伴，
咪咪咪瑞哆瑞哆嗦啦哆啦2、3、4，咪咪咪瑞哆瑞哆嗦啦哆啦2、3、4，跳着恰恰互人心快活2、3、4，跳着恰恰互人心快活。来，我们唱歌词，跳着恰恰互人心快活，跳着恰恰互人心快活。唱到这边，主歌就唱完了。过来呢，梦中的恰恰，那就副歌了。来，我们把主歌A1、A2 2段连起来唱，然后再来接副歌来。梦中对着你的形影，还记得吗？来，梦中对着你的形影，马人脚步念相活。今夜恰恰游玩，是你甲我，沉醉在七彩的光线，蹦恰恰蹦的心跳声，红情热伊的心情。今夜的舞步有你作伴，跳着恰恰互人心快活。好，接下来我们看副歌，咪啦嗦啦。咪啦哆啦嗦啦咪啦嗦啦咪啦哆啦嗦啦咪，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咪啦啦。咪嗦啦嗦瑞咪嗦咪2、3、4，咪嗦啦嗦瑞咪嗦咪2、3、4。看着朦胧的月影，看着朦胧的月影，瑞哆瑞咪嗦咪嗦啦嗦咪，瑞哆瑞咪嗦咪嗦啦嗦咪，上惊是梦醒后的心痛，上惊是梦醒后的心痛，咪瑞哆啦嗦哆啦。咪瑞哆啦嗦哆啦，规气水倒你形影，规气水倒你形影，来，规气水倒你形影。唱到这里呢，这个副歌呢，的这个前半段呢也唱完了哈。来，我们把前半段连起来，在哪里？第17小节梦中的恰恰来，1、2、3、4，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看着朦胧的月影，上惊是梦醒后的心痛，规气水倒你形影，咪啦嗦啦咪啦哆啦嗦啦咪，跟前面呢完全一样哈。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有无？好，来。咪啦嗦啦咪啦哆啦嗦啦咪啦嗦啦咪啦哆啦嗦啦咪，来，我们唱歌词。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咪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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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咪嗦啦嗦咪嗦咪嗦啦嗦瑞咪嗦咪瑞咪。咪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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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嗦瑞咪嗦咪，咪嗦啦嗦瑞咪嗦咪，爱你若免惊吓，爱你若免惊吓，爱你若免惊吓。来，继续梦中恰恰。瑞哆瑞咪嗦啦嗦咪，瑞哆瑞咪嗦啦嗦咪，咪瑞哆啦嗦啦2、3、4，瑞哆瑞咪嗦啦嗦咪，咪瑞哆啦嗦啦2、3、4。梦中恰恰音乐是咱真歌，欢喜唱出咱歌声。梦中恰恰永远是咱真歌，欢喜唱出咱歌声2、3、4。唱到这里呢，副歌第2段也唱完了哈。来，我们把副歌后面这一段第2段连起来，来。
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爱人哪免惊吓。梦中恰恰永远是咱真歌，欢喜唱出咱歌声。好，这是呢第一遍就唱完了，我们就看到一个什么反复记号的终点，然后这里看到那些岳云的老师在这里标注，重复要唱3次，然后重复要上3遍。好，看到反复记号，反复记号起点在哪里？在最前面。好，来，我们来把第2遍连起来唱来，第一次我们唱过了嘛，我们来唱第2遍，来，1、2、3、4。梦中对着你的形影，要人脚步念相偎。今夜恰恰幽怨是你甲我，沉醉在七彩的光线。蹦恰恰蹦的心跳声，红情热伊的心情。今夜的舞步有你作伴，跳着恰恰，予人心肝活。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伴着朦胧的月影。上惊是梦醒后的心痛，归去水倒你形影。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爱人哪免惊吓。梦中恰恰永远是咱真歌，欢喜唱出咱歌声。好，唱到这里就第2遍，再来呢又间奏，然后又从头再唱一遍。梦中对着你的形影，要人脚步念相偎。今夜恰恰幽怨是你甲我，沉醉在七彩的光线。蹦蹦，继续来，蹦恰恰蹦的心跳声我好喜欢这里蹦蹦蹦，这里觉得好可爱。来，继续很抱歉，岳云老师很爱说笑话。来，蹦恰恰蹦的心跳声，红情热伊的心情。今夜的舞步有你作伴，跳着恰恰，予人心肝活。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伴着朦胧的月影。上惊是梦醒后的心痛，归去水倒你形影。梦中的恰恰，心跳音乐声啦，爱人哪免惊吓。梦中恰恰永远是咱真歌，欢喜唱出咱歌声。1、2、3，停。好，这首梦中的恰恰给大家介绍到这边已经整个3遍都唱过希望你喜欢岳云老师经常在 YouTube 呢，每周5上午11点半首播一首新的歌曲。如果您喜欢，欢迎到 YouTube 频道来给我订阅并用力的给我们分享给其他的好朋友来一起加入开心欢唱的这个行列好，这首梦中的恰恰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周再见，拜拜。